含羞，蓦然回首在等候，只叹旧事情已不照今时有。不过说到魏将军，不知魏将军的女儿可有什么要表演的呢？小姐怎么办？来者不善呢。小姐，这摆明了就是一场鸿门宴嘛，太欺负人了。怕什么？贤妃这般为难我，难道是为了……贤妃娘娘，那臣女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不许你说他衣服好看。一曲心自扰指尖，月下无言也无眠，庭中徘徊不知心几回眼，不见风雨也难言，谁在苍苍这人间。下雪了，下雪了。心事泪含烟，一段回忆过云烟，梦中浮现谁的脸，不见这云蔽月情几回远，独坐窗前泪绵绵。不是说身体娇弱吗？怎么这舞舞的？可这茫茫此心残留却不变，这浮云又隐约含羞，谁又随风翻起袖，无意自见情愁，只为故没想到这花琉璃这般不好对付，本想为难住他，让他自知配不上我儿，谁料反而给了他表现的机会。小姐，小姐，快来把衣服穿上，小心染上风寒。